拿下全球40%手机芯片市场之后，联发科携天玑9000挑战新一代骁龙8。继联发科面向全球媒体正式公布了全新旗舰机 5G 移动平台天玑9000之后，随后联发科再度面向国内媒体对全新的天玑9000旗舰 5G 移动平台进行了详细的解析，并通过相关的实测数据展示了天玑9000在各项性能及能效上的优异表现。从官方公布的数据以及网上相关媒体的测试数据来看，天玑9000在整体性能上达到了与高通最新一代骁龙8一样的旗舰级水准，甚至在 CPU、AI 性能以及能效和功耗表现上更为出色。可以说，联发科天玑9000有着与高通新一代骁龙8正面 PK 的硬实力。在详细介绍之前，我们先来简单回顾下天玑9000的基本参数。天玑9000采用台积电4纳米工艺 ，CPU 是 ARM-V9 架构的8核，包含一个主频高达 3.05 GHz 的 ARM Cortex X2 超大核，3个主频 2.85 GHz 的 Cortex A710 大核和4个主频 1.8 GHz 的 Cortex A510 能效核心，内置14兆超大容量缓存组合，集成了 Mali G710 MC10 GPU。第5代 AI 处理器 APU 590、3核18 bit HDR ISP 图像信号处理器 MJAC 790，以及 M80 基带 SUB6 最大下行速率理论峰值器 Gbps， 支持 LPDDR5X。作为对比，我们也列出高通新一代骁龙8的相关参数。高通新一代骁龙8采用三星4纳米工艺 ，CPU 是 ARM-V9 架构的8核。集成了一个主频 3.0 GHz 的 ARM Cortex X2 超大核，3个主频 2.5 GHz 的 Cortex A710 大核，4个主频 1.8 GHz 的 Cortex A510 能效核心，集成新一代的 Adreno GPU， 第7代高通 AI 引擎，3核18 with ISP 图像信号处理器。以及骁龙 X65 基带 SUB6 毫米波最大下行速率理论峰值10 Gbps， 性能全面提升 ，CPU、AI 性能更强。从联发科天玑9000系列和高通新一代骁龙8的参数来看，两款芯片的规格是比较接近的，都采用了目前 ARM 最新的 CPU 内核 IP， 同时在其他方面也都是采用了最新的技术。那么这两款芯片在具体的性能表现上如何呢？首先，新一代骁龙8 Gen1 采用的是三星4纳米工艺，而天玑9000则是基于台积电4纳米工艺。而根据此前外界曝光的资料来看，三星4纳米工艺的晶体管密度约为 1.67 个每毫米，仍略低于台积电5纳米工艺的 1.71个每毫米。基于此，我们不难看出，台积电4纳米相对于三星4纳米工艺来说，在性能及功耗表现上应该是要明显更好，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在 CPU 主频方面，天玑9000在超大核 CPU 及大核 CPU 的主频上都要比新一代骁龙8略高。那么在具体的 CPU 性能上的表现如何呢？根据联发科公布的数据显示，天玑9000的 CPU 多核性能基于 Geekbench 5.0相比最新旗舰竞品要高出 20%。虽然联发科并未指出最新旗舰竞品是哪款，但从这个描述来看，大概率是新一代骁龙8。根据最新曝光的搭载新一代骁龙8的小米12 Pro 的 Geekbench 5的跑分成绩来看，其单核得分为1246，多核得分为3903，而官方公布的天玑9000的工程机单核得分则为1246，多核得分为达到了4324。显然，在 CPU 性能上，这次的天玑9000确实超越了新一代骁龙8。在 GPU 性能方面，高通自研的 Adreno GPU 一直是非常强的。根据官方的数据，新一代的 Adreno GPU 整体性能相比上代提升了 30%， 功耗降低了 25%。相比之下，联发科处理器在 GPU 性能方面则一直在稳步提高。根据联发科公布数据显示，天玑9000在 GFX Manhattan 3.0及3.1版本的测试当中的成绩分别为238 fps 和163 fps。作为对比，网上曝光的测试数据显示，新一代骁龙8这两个版本的测试成绩分别为268 fps 和176 fps。虽然天玑9000略显劣势，
但是差距并不大。需要指出的是 ，GFX Manhattan 测试更多反映的是 GPU 的极限性能，而在实际的体验当中，则需要考虑的是持续性能。联发科表示，在运行120帧的王者荣耀等游戏时，天玑9000的平均帧率可以稳定在119帧以上，并且天玑9000的 GPU 还结合了动态光照优化技术，进一步提升了用户的游戏体验。再看综合性能跑分，天玑9000的安兔兔综合性能跑分为1031504，而之前新一代骁龙8的安兔兔综合跑分则达到了1031751，可以说两者相差无几。天玑9000安兔兔综合性能跑分，新一代骁龙8的安兔兔综合性能跑分。在智能手机厂商越来越关注的 AI 性能方面，近2年来则一直是联发科的强项。天玑9000在 AI 内核上采用了全新的第5代 APU，APU590，内置4个性能 AI 核心和2个通用 AI 核心，相比上一代性能提升了400%，能效也提升了400%。根据苏黎世联邦理工学院的 AI Benchmark 移动处理器 AI 性能排行榜的最新排名来看，天玑9000性能得分达到了692.5K。远超第2名的 Google Tensor 256.9K， 排名第4的骁龙888得分仅164.8K。同时，在能效得分方面，天玑9000也以111分排名第1，大幅领先第2名。虽然新一代的骁龙8的 AI 测试成绩尚未出现在 AI Benchmark 榜单上，但是 AI Benchmark 网站上却出现的基于新一代骁龙8的工程机的 AI 性能测试成绩。得分为560.4K。显然，天玑9000在 AI 性能上也超越新一代的骁龙8。综合来看，天玑9000的整体性能和能效都要强于新一代骁龙8，仅在 GPU 性能上略显薄弱。不过，在主流高帧率游戏的实际体验中，也基本能够做到满帧运行。至于影像能力方面，两者都采用的是3和18 ISP 图像信号处理器。但天玑9000的 ISP 图像处理速度达90亿像素每秒，是新一代骁龙8的3倍，处理能力上的差异较大。具体如何这一块还要看各家手机厂商的算法优化等等。能效全局优化，冷静不发热对于一款旗舰级移动处理器来说，性能固然重要，但是能效也同样重要。随着智能手机向轻薄化发展，再加上摄像头数量的提升，以及 5G 所带来的射频器件数量的大幅提升，手机内部的空间早已拥挤不堪。随着处理器性能的不断提升，手机的功耗及散热控制也变得越来越棘手。比如2014年高通推出的旗舰处理器骁龙810就因为发热问题备受批评，还有网友将其戏称为火龙。同样，高通在去年推出的骁龙888也因为功耗大发热问题出现了翻车。而造成这一问题的一大原因，外界普遍认为是三星的5纳米制程工艺带来的功耗降低，并未达到骁龙888的设计预期。相比之下，联发科的处理器一直是在台积电代工，而台积电在同样制程节点的制程工艺上的能效表现一直是优于三星。再加上联发科一直以来在芯片设计上都比较注重能效，因此天玑9000在能效表现上也尤为出色。从极客湾在 Geekbench 5 CPU 测试中对各个 CPU 的测试数据来看，天玑9000以4474分的多核成绩大幅超越新一代骁龙8，并且在多核功耗上还比新一代骁龙8低了 11.7%， 得分能耗比达到了457分每瓦，而新一代骁龙8只有343分每瓦。在针对 GPU 的 Geekbench Spec-Proven 测试中，天玑9000虽然成绩比新一代骁龙8略低了1 FPS， 但是在功耗上却比新一代骁龙8低了 26.7%。从得分能效比上来看，天玑9000达到了 5.12 fpsW， 远高于新一代骁龙8的 3.84 fpsW。另外，前面提到的，在苏黎世联邦理工学院的 AI Benchmark 能效得分方面，天玑9000也是以111分排名第1。大幅领先第2名。根据联发科公布的数据也显示，天玑9000在视频超级分辨率处理方面，性能是2021安卓旗舰的3倍，能效也达到了2021安卓旗舰的3倍。从上面这些数据来看，
天玑9000在能效方面的表现明显优于新一代骁龙8。显而易见，天玑9000功耗方面的巨大提升，绝不只来自于芯片制程方面的增益，自然还包括联发科自研先进技术的加持。MediaTek 无线通信事业部副总经理李彦吉博士表示，天玑9000采用了全局能效优化技术，全方位覆盖不同 IP 模块，优化了全场景功耗。简单来说，根据用户的实际使用场景，负载分为轻载、重载以及重载3档，在不同的场景下都有显著的能效优化效果，并最终降低手机功耗。根据联发科公布的实测数据也显示，在轻载应用实测当中，日常浏览天玑9000相比2021安卓旗舰功耗最多可降低 38%。在中载应用实测当中，前后置相机视频录制天玑9000相比2021安卓旗舰功耗最多可降低 12%。在重载应用实测当中，游戏满帧运行天玑9000相比2021安卓旗舰功耗最多可降低 25%， 温度最多可低9度。在配合联发科的 Apple Engine 5.0 游戏引擎中的智能调控引擎，还可以在全面提升用户体验的同时，使得手机的功耗、温控能够得到进一步的优化。2022旗舰机市场，天玑9000将正面 PK 新一代骁龙8进入 5G 时代前夕，联发科开始狠抓 5G 和 AI 两大技术，并取得了技术上的突破。而随着2019年 5G 智能手机时代的开启，联发科也开始以 5G 手机为切入点，全面发力高端旗舰机市场。2019年11月，联发科正式发布了面向手机芯片市场的全新 5G 品牌天玑。作为天玑系列的首款产品，在联发科的倾力打造之下，天玑1000竟然一口气拿下了10多个全球第一，成为了号称全球最先进的旗舰级 5G 单芯片。其不仅采用了当时最新的 ARM CPU 及 GPU 内核，还集成了性能强劲的 AI 内核，拿下了 AI Benchmark 跑分第一，同时还集成了性能强大的 5G 基带。而当时高通的旗舰芯片依然还是采用的外挂 5G 基带的方案。这款配置及市场定位极高的天玑1000推出之后，成功展示了联发科在高端旗舰芯片研发上的实力。随后联发科又推出经过优化升级的天玑1000加，则很快获得了大批手机品牌厂商的认可，一些旗舰次旗舰机型开始采用天玑1000加。可以说天玑1000加的成功帮助联发科成功进入了高端市场。而随后于2021年初推出的天玑1200、1100在天玑1000的基础上进行了迭代，意在进一步站稳高端机市场。当时联发科无线通信事业部副总经理李彦吉也表示，2020年我们发布了天玑1000加之后，很多的客户非常肯定我们的产品，我们也会持续不断的把一些好产品，例如今天发布的新旗舰天玑1200和1100，以及更好的芯片产品，持续的把好技术带给客户，延续我们的成绩。可以说，我们正走在高端的路上。不过，不论是此前的天玑1000加还是天玑1200，其与同一时期的骁龙8系旗舰平台仍存在一定的差距。但是，随着此次全面升级的天玑9000的推出，联发科终于有了一款可以正面与高通最新一代骁龙8旗舰平台 PK 的产品。同时，天玑9000在推出之后，也获得了众多品牌手机厂商的一致认可。OPPO 表示，其下一代 Find X 旗舰将会首发搭载天玑9000旗舰芯片。vivo 也表示，其将成为率先采用天玑9000旗舰芯片的终端厂商。Redmi 品牌总经理卢伟斌更是直言，天玑9000的确是史无前例的一次性能飞跃，并透露 Redmi 新旗舰 K50 将会搭载天玑9000。荣耀也表示，未来将会基于天玑9000加深与联发科的合作。联发科已拿下 40% 智能手机芯片市场。近2年来，随着 5G 智能手机快速成为主流，联发科凭借天玑1000加、天玑1200、天玑900系列持续在中高端旗舰市场进行突破的同时，还推出了天玑800、700系列猛攻终端及普及型 5G 智能机市场，取得了非常大的成功。根据 Counterpoint 的数据显示，在2021年第3季度全球智能手机处理器市场按出货量计算，联发科的市场份额达到了 40%， 远超第2名的高通 27%。
持续站稳全球第一大智能手机芯片厂商。未来市场格局，联发科优势有望进一步扩大。对于2022年的智能手机芯片市场格局，根据 Kentapen 的预测数据显示，在2022年全球智能手机市场，5G 智能手机的渗透率将达到55%，预计出货量将达到8亿部。也就是说，2022年5G 智能手机芯片的出货占比将达到55%，约8亿颗。此外，2022年7纳米及以下先进制程芯片的出货占比将达到57%，其中54纳米芯片的份额将达到29%。Strategy Analytics 的数据显示，今年3季度7纳米及以下工艺的智能手机应用处理器在总出货量当中的占比已达47%。Kentapen 还预测，到2023年，配备独立 AI 核心的智能手机芯片占比将快速提升到75%。显然，在未来2年的智能手机芯片市场，5G、独立 AI 核心、更先进的工艺制程将迅速成为市场的绝对主流，而这些方面也正是联发科天玑系列优。显然，在未来2年的智能手机芯片市场，5G、独立 AI 核心、更先进的工艺制程将迅速成为市场的绝对主流，而这些方面也正是联发科天玑系列优势所在。可以预见，未来2年联发科在5G 智能手机市场的份额将进一步提升。